集合一下。今年咱们杂志社是鸿运当头，时来运转，挡也挡不住啊。哎，主编，别拽词了，有什么喜事赶紧说。王警卫知道吧？不知道。米菲安呢？这必须知道，响当当的时尚公主。哎，前不久听说她继承老爹亿万财产了。啊，主编，你的意思是她愿意接受我们杂志的采访？刚刚来电话。真的？王景卫就是她的中文名字。真的假的？她这种时尚品牌掌门人，怎么可能接受咱们杂志采访？什么意思啊？咱们杂志社不好吗？三儿，口误。我的意思是，我们杂志社在英明神武的主编领导下，那简直是高大上啊。他呢接受采访了，但是安排在香港。我们杂志社里面哪个英文好一点呢？啊，默笙啊，你英文最好，这次就由你负责吧。嗯，好。哎，他不是在中国长大的华人吗？干嘛找英文好的呀？对呀，嗨，有些人就是崇洋媚外呗。哎，说到这儿我就得吐槽一下，你说你现在一进商场，所有的外文品牌，哎，其实都是中国的，看也看不懂，样子差不多。哎，你说中文多美啊，随便起一名不秒杀那些扭曲的英文字母啊。哎，不知道现在品牌都怎么想的啊，好像不给脸上刷个英文就不是高大上似的。别提了，我上次呀去采访一个留学回来的什么所谓的精英，满口都是什么中国这，然后欧美那，我要不是为了我们杂志社的颜面的话，我是一分钟我都不想听下去。啊，行了，你们这帮人啊，这是发牢骚，少说点，管好自己最好，哈。哎，默笙啊，你想想你带谁去啊？哎，我去，主编。好，这次呢就小红。但是你们俩有点不安全，应该带个男生。哎，主编。行，你去，啊。公费旅游。好好干啊！你们三个呢，今天下午就早点下班回家，准备准备，明天必须好好采访，知道吗？就终于等到今天。哎，你说去那里，我们是不是应该去 shopping， 把所有想买的全部买了，我攒的钱我全部花在那儿。然后，哎，我们是要去趟迪士尼啊，听说那地方很卡通、很梦幻，女孩子都很爱去。还有，对，听说茶餐厅很好吃，你有知道什么好吃的地方？你去过吗？如果没有去过的话，回头。充电器，你要干什么？你要去哪里？香港。如果不是我正好碰见，你是不是又想在我不知道的情况下一走了之？不是。你知不知道你已经结婚了？好，你告诉我，这次你还要再去几年？
什么叫痛。我轻轻放开了手，低头沉默，安静的嘶吼，分开不过是眼泪暂时停留在我的眼眸，从今后你的难过不再有我，是否忘记我，再一万次你回过头，你会发现还有我，陌生的玩具总是来不及代替我的不安着急，这一场游戏没有人犹豫，伤我绰绰有余。你去香港做什么？米菲尔有一个专访，去几天就回来了，本来差点都忘了，所以刚刚才想起来收东西。陌生的问句总是来不及代替我的不安着急，这一场游戏没有人犹豫，伤我绰绰有余，等待最后一眼，最后一眼，最后一天，我怕我到时候去那东西装不下，最后一天，滴滴答答消失的世界，最后这场爱情难逃浩劫，倒数幻灭，这渐渐的告别，沿海岸线终结。等到最后一眼，最后一遍，最后一天，最后一点，滴滴答答消失的时间，最后这场爱情难逃浩劫，倒数幻灭，这咸咸的告别，沿海岸线终结，咸咸的告别，沿海岸线终结。